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来西亚观赏士协会会长戴文华，欢迎来看我的东西。5 4 3 2 1今天呢，想让大家看看我这十多年，将近二十年的收藏啊，这个马汉全式，马汉全式啊，请大家看。我收集这十多年来的一套内蒙古沙漠器，内蒙古有个壁饰，个壁饰里面又有沙漠器，就是它也是有一种器的质地，所以这是老鼠一出二牛头都是牛头了，兔头了，老虎头、蛇头、鸡头，今年是鸡吗？这个鸡很像鸡头啊，这是龙。好，龙，那有金鱼，龙的鼻子 ，OK， 这马头，这猴头，这羊头，这个猪，猪头，你看你从侧面看来，它的牙齿，它的鼻子，然后是眼睛眯眯，